的距离。生命没有在看厄运，左边是南极，右边是热带雨林，陪你讯息。我们不在意，反而可以假装不在意。谁乱的关系，冷漠带着两人的默剧。浪漫的秘密，只差当事人还在逃避，犹如熟悉，还需看透明。如果可以，坐着休息。你说电影或许可以鼓起勇气，在寂寞的淡季。